洛杉矶成立超过22年，是许多南加州海外侨胞心中最熟悉的活动场所。这也就是洛杉矶华侨文教中心。迎接2014年，在接再厉，这回不只是提供侨民场地，还开发了好多文教跟艺术活动。每年呢，更是要帮助许多台湾专业的艺文团队前来跟洛杉矶的民众交流，为海外发扬中华文化打下坚实的基础。 泡出一杯茶香浓郁的功夫茶，香味扑鼻不说。从品茶、赏瓷杯到学习古人吟诗作赋都有，这就是洛杉矶华侨文教中心结合台湾书院创造出的茶文化互动教学。类似的活动每年推出近千场，不止广受侨民喜爱，更凝聚侨胞对中华民国的向心力。不管是大礼堂，不管是教室，不管是简报室，或者是会议室，最主要是给侨胞、侨团有很多联系的一个平台。 有些事情的协调，甚至于办活动的时候，有一个大家可以在一起讨论事情，研究怎么把事情办好的一个场所。安排活动有一套外，面对侨胞需要活动集会、文教推广以及艺术表演等各方面的需求，中心也发挥资讯整合的优势，不时把台湾最棒的教学研究或艺文庆祝带到美国来，帮助海外侨胞提升艺文生活，也推广台湾软实力。台湾有经常有很多访问团来洛杉矶，那最主要可以把台湾很多的讯息，不管是它的技术上的，譬如说这个是饮食方面，台湾我们这个台湾美食巡回展，或者台湾美食的这个教学。 研讨会经常都在这里举办。紧密连接南加州地区超过10万的台湾侨民、侨情与侨心，洛杉矶华侨文教中心放眼未来，不只会持续扩大服务侨胞的内容，更要继续弘扬台湾特色的中华文化。很希望把政府关怀侨胞的一个德政啊，能够让侨胞感受得到。多闻新闻，用志鹏迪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